仔令我思想變得大個。當初我幼稚係咪對你犯下大錯？你話我唔識諗，同錢買冇用飾品。你慢慢心淡，覺得我對感情唔認真。要知道男人係天生要小朋友，小朋友弱點會忽略另一半感受。要改正好簡單，我只係欠調教。經歷得多反而可以令到愛意濃厚。前面嘅世界永遠好動帶着可，我卻冇時間迷惘，愛情錯過卻唔可再從開始走到結尾，那個不會變大個，但終要需要那個理由，有誰可以勸阻？在要 F4 總有變數，最普通嘅距離世上遍佈，愛漫中天散落每個季節嘅消耗，看着花。